那个右手边接。多山多水多湖，唯一比较多这个地方就地取材啊，或是有木材在盖。
广场，有来过瑞士就知道了，大卢森都是在广场边。这就比较安全的地方嘛，各位就是大概知道这个位置。奥地利人都蛮像的，都蛮和善的，都比较和善一点，所以各位在外面来讲，也是我们领队带团比较放心的。是人啊，他不晓得，我刚看到那个国外新闻比较会注意，比较那个斯拉代的时候。那个犹太人，他们这味辣汤子，我还跟你讲，走一趟，哈跑停位坐的是2个小时左右。包括讲到可能明天回来又是6、7点以后会睡觉。付的呢，就是他就是瑞士或是哪个国家退税的钱退下来。因为对劳力士的兴趣，它是有很大一个部门的，就专门针对那个劳力士有会讲中文，我会先介绍这会讲中文的店为主。其他外面一些店你自己逛。我现在讲以shopping为主，因为有些人来到这里想买些东西，他就喜欢买个猎石刀啊、小东西，当然这就也是15分手续，大概2个小时，好不好？可以吧？差不多了，那这样子安排应该可以拍，就是1卷2卷，1个镜头，给我就拍，你就这样坐在这边我就可以了，其他就丢掉这样。一般400是，像这种天气我建议都是用100的，甚至还用80的，这个建议用80，但是80很少人在用，我建议用100的。我把它听进去。还第二个，他说我现在年纪大了，我觉得我现在幸福。我说怎么幸福？他说我基本不失业到底。对嘛？我真的不知道嘛。